对啊，这简单。它回调比较快点。它现在还没有调到最佳速度，现在都调机关调起来了啊。那个东西一到马上哎啊。这可以。换掉不了。下午约一下，我们去看那个红葱那个。我现在2块钱也没错，应该的。他换掉不了。可以啊。红葱应该还有视频它的发展好。我看一些，哎，方便吧？全自动，我全自动。就是说他那边发展好。啊，下午去约，要约老板很大的，老板很大，约他的，约他城市那个。那很好嘛。3台，这个最大的。哦。3个啊？比华能巨人大。3个？3个股吗？这么它飞不了，单刀飞不了。不是，你没法下来，工装压在这里啊，你怎么下？这些东西方便。像这个刀洗的时候，速度完全还可以上的，啊，完全都可以上的，但是现在没办法。